肚子好饿啊！我们一会儿去吃什么？你想吃什么就吃。应该只是断电了而已，别怕。我们现在就是在几层啊？电梯刚走了一阵子，估计在三四层吧。年前。 害怕，别怕，这里二十四小时都有人监控，他们点下就会来。可是万一他们睡着了怎么办？不会的，别胡思乱想了，他马上就来了。我之前跟程英也遇到过这种情况。那你们是不是马上就出去了？我们、嗯嗯、当时。 后来就无言看着我，我就在这，不要怕。我们聊点别的吧，等一下想去吃什么？嗯，我们想吃很辣的东西。不行，对胃不好。 嗯，今天我想吃西红柿鸡蛋面。为什么？因为冬天很冷的时候，我妈妈就会给我做西红柿鸡蛋面，那个面汤一口一口喝下去，很快就暖和了。好，这个可以满足。嗯。你还记得你之前送我的那个 MP3 吗？嗯，你就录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是啊。 除了你录给我的小说以外，还有你冲我大声嚷嚷的声音，还有，还有你唱的歌，不就是唱跑调了吗？看半天能的，讨厌。我的歌啊，以前要是多给你唱 demo 的话，倒贴钱估计都没人要。你嘴怎么还是这么欠呢？信不信我给你开现场演唱会？好啊。 我觉得夫人的歌声最精妙之处就在于对情感的精确表达。要是都给邻居听到了，估计都得跟我抢演唱会的票。到时候，我可能要搬到别的地方去了。苏念卿，你……呃,呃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，打扰。 拖鞋不要乱放啊！我哪有那么邋遢？是的，苏少爷，小的怎么敢？你在干嘛呢？给你做番茄鸡蛋面。你做饭？你怎么可能会做饭、啊？ 我怎么就不可能会啊？ 哦哦，好烫，慢点，哪这么毛毛躁躁的？ 我回到厦门这边的电台做主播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想做就做。我不能认真一点。我之前的那些朋友什么的，也都说，我又不是专门的主播，在这个小电台里做的节目也就那么回事吧。这话谁跟你说的？我建议你跟他绝交。啊、嗯？我说真的。 这人看不到你的才华，也不支持你的梦想，算什么真朋友？笑什么？转过去，头发乱了。嗯。辛苦了。怎么了，晨晨？没事吧？ 离接台还有多久、啊、还有三个路口，开快点。 刚刚同事小姑娘突然不舒服，我着急送她出去来着。先放开我，音乐要停了，去把门关上啊！欢迎回到孤岛歌单。 马上就要春节了，也就意味着春天不远了。我推荐一首很长时间都故意不去听的歌，之前呢偶尔放过一次。我不听这首歌的理由是，因为这首歌对我而言，它太甜了，让我觉得写这首歌的音金完全不认识了呢。那我们今天所有的节目就都全部结束啦，也祝大家春节愉快，希望大家都能找到。 自己的生日。我仿佛听见你的呼吸。我之前听小鹿说、嗯。 广播电台就是听听歌聊聊天的，我还很好奇来着。那主播听歌的时候都在干嘛？嗯，你可以告诉他，主播在放歌的时候在跟你跳。舞。 再走都不会怀疑，原来我很爱你。穿西装的话，阿姨会不会觉得太正式了？你不是还挺横的吗？怎么在我妈面前就像老鼠见了猫似的？呢？这叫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你敢说我妈是魔？ 其实阿姨啊，啰嗦的挺可爱的。让我想起了一个人，是啊？我妈妈。小时候她也常这样唠叨我，尤其是练琴的时候。当时还很不耐烦，现在想一想，每一件小事都显得很珍贵。嗯、你别担心。 以后我会天天唠叨你的，让你无时无刻都在回味。 你敢不嫁？哪有人这么求婚的？你怎么还是说风就是雨啊？妈，你别折腾了，行不行？你等念青过去呗，他做饭可好吃了。 哎呀，好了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 没见过猪跑，还没吃过猪肉吗？这跟吃猪有什么关系？啊？你想想看，啊，我们之前看过那些电影里面，那求婚浪漫的都能把观众给感动哭了，是吧？就从、是、我们昨天看的那个，你忘了吗？那个男的为了自己的女朋友，专门去学了他最爱吃的提拉米苏，然后学了足足有一个多月呢。 然后在他生日的那一天，就亲手做了那么一个，然后就把钻戒放在了里面。那个女的一吃，嗯，有个牙的东西，然后拿出来一看，哇，是一颗钻戒。这个时候，那个男的才说：“嫁给我吧。”嗯，听起来挺无聊的，不怕噎着吗？你就不能有点浪漫的情绪吗？真的是。 我就是这样，没办法。哦，那我不嫁了。干嘛？你休想。

太大了就不好戴了，坠着你的手不累吗？不累啊。可为什么是粉色的、啊？我觉得这个颜色挺适合你的。嗯、可是我见过的那些钻石都是透明的，没什么颜色。不知道，他们说这叫彩钻。该不会是被人骗了，然后买的是假吧？啊，好好好好。嗯嗯、哎，怎么不开灯啊？ 哎呀，哎呀，你看你这孩子，我让你给我看着。啊、哦，忘了忘了。哎、这这是啊，妈，我已经答应嫁给念青了。好，好，真好。真 明天是初一，我们一起去看你爸爸。 你盛碗米饭吧，小苏，这是阿姨自己打的丸子，你尝尝啊。啊，谢谢阿姨。啊、小苏，尝尝这个鱼，我们这地方特色，别的地方没有。谢谢。来来，小苏，给姨夫喝一杯。哎呦，行了，你们就别再欺负我老公了。哎，姐，这是什么时候的事？啊？ 对呀、啊，你看你啊也不跟我们说一声。小苏，你们准备什么时候结婚呢、呃？<laughs> <laughs> 哥，我们和你玩好不好？我也想和念青哥哥玩。好啊。念青哥哥，你怎么不回家过年了、啊？嗯，你无言姐要我来过年，你就过来了。念青哥哥，姨姥姥说你之前看不到是真的吗？也不是完全看不到，像诺诺，你刚刚在我面前一晃一晃的。 我之前也能感觉到你是这样动的，只不过那时候我对颜色没有什么概念，都是别人告诉我，我才能把颜色和事物对应起来。所以啊，后来我眼睛好的时候，一下子有很多颜色涌进视线里，我花了好一阵时间才适应的。但你岂不是都不知道什么东西是什么颜色？我可以靠具体的事物来对应颜色。 比如大海是蓝色的，天空也是。我喜欢穿的衣服也是。那白色呢？云朵还有甜甜的牙齿。那粉红色呢？嗯，你无烟姐姐的嘴唇，而且是我最喜欢的颜色哦。哎呀你！ 小孩子面前说什么你？行了，你们两个快出去玩吧，去吧去。